S11物理篇，我们准备了超过10分钟的内容，想上分的玩家一定要耐心看完。我们首先准备了以下几条暴论：一、羊刀是物理核心，看到攻就抢；二、分裂剑单纯数值超模，甚至狙神也能做；三、普攻型英雄做死亡之刃，技能型英雄做无尽之刃；四、理解水银在 S11的物理地位，强度等于红 buff 就能领先一步上分。实际上，我在这部分做了很多底层逻辑的推演，帮助大家理解这些暴论，但这期时长实在是有限，我们会把底层逻辑放到后续的狙神篇细聊。这里我先做一个投票，死亡之刃和无尽这两件装备你喜欢做哪个？这期视频到最后，不知道你会不会改变你的看法？也欢迎你在评论区跟我互动。相比上个赛季有12个物理英雄后排 ，S11物理后排英雄只有10个，其中1费卡2张，2费卡1张，3费卡3张，4费卡2张，5费卡2张。物理英雄终于不是丢丢怪的样子了。回想 S10的 EZ， 简直比法师都像法师，红蓝无尽，完全没有普攻的参与感，并且这赛季的物理英雄羁绊很统一，职业只有3个：决斗大师、迅捷射手和狙神，这是十分清晰的设计。接下来我们先以狙神的视角开始介绍物理英雄。狙神一共5个英雄，排除大嘴是魔法伤害。物理后排分别是女警、塞纳、厄斐琉斯、艾希。狙神伤害是以每个六边形几何中心计算距离。这里肯定有朋友想问具体的计算方法，我先放出示意图。假如我们站在左下角，对敌方棋盘最小距离是3.5格，对角线是最高距离8.1格，所以两狙神的伤害加成范围就从24%到56%。当然，这个最高距离就是看看。狙神英雄也就5格攻击距离，只有个别技能在特定情况下可以蹭一下，比如女警打对角线、越南锁定3个单位等等。至于狙神专属海克斯送1个狙击手的专注，到底强不强，我们也会在后续的狙神篇详细聊。3星厄斐琉斯攻击力135，技能每颗子弹333伤害，一共3颗，法力值上限100，每点法力值对应的伤害是9.99。我们提过，优秀的法师 DPM 一般在15到20，物理英雄 DPM 等于10，说明这个物理英雄并不依赖技能伤害。我们可以来计算器看看效果。厄斐琉斯有5灵魂莲华，提供50%额外攻击力，狙神又不需要考虑巨杀破防的增伤效果，所以出装重点就是攻速区。羊刀几乎必做，羊刀的攻速逻辑就是攻速越快，攻速越快，它是不会被红 buff 这种固定攻速稀释的。攻速增长最有效的办法就是选择羊刀加固定攻速加第3件伤害装。经过我们的测试，红 buff 和水银都能很好的胜任这个位置，而且水银是不需要攻就能得到大量攻速的装备，不计算免控效果就已经达到了跟红 buff 相当的强度。2件攻速装定下来，剩下的装备就考虑是无尽、死亡之刃还是分裂剑。总输出来说，分裂剑高于无尽和死亡之刃，缺点就是斩杀能力稍弱。目前分裂剑提供25%攻击力、10%攻速、55%额外弹体，就是单纯的数值超模，已经做到了即使是狙神也能做分裂剑的强度。大家可能好奇，我们是怎么判断普攻型英雄的呢？简单点聊，不带装备情况下，技能输出低于50%，在厄斐琉斯身上，技能输出大约在35%左右。普攻类英雄有大量输出都是通过普攻造成的，普攻伤害天然自带暴击收益，技能伤害占比低的英雄，死亡之刃大概率会比无尽厉害。2星艾希98攻击力，初始 DPM 在8.43左右，后期如果能增加到30根线 ，DPM 会来到17上下。可以说艾希是一个前期普攻型、后期技能型英雄。首先在30装备中，羊刀是必做的，理由很简单，艾希自带成长性，无论是1把羊刀还是2把羊刀，都是合理的装备构筑。羁绊增加攻速和增伤，肯定要补1件攻击装，最终这几件装备脱颖而出。轻羽的属性非常均衡，兼顾攻击力、攻速、暴击率，再加上破甲效果，输出十分可靠。无尽和死亡之刃自然也是提供攻击力的第一选择，无论是双羊刀组合还是羊刀加轻羽组合，无尽和死亡之刃的曲线都非常接近。3星塞纳基础攻击力124，他的技能平均击中只能给到1.5个敌人 ，DPM 在7.21，非常低，也是一个偏普攻类的英雄。塞纳大多数是负 C 定位，所以轻羽就是塞纳核心装。大家一定会好奇墨之影的装备强度，我们也进行了简单的计算，轰炸几乎等于分裂剑，狂怒效果稍好于红 buff， 猛毒在塞纳身上没有画面，之后卡莎我们会聊到猛毒。关于塞纳的神装，除了羊刀之外，基本上也是第2件做攻速，第3件做攻击的逻辑。攻速可选的有狂怒、轻羽、红 buff， 攻击力可选的有分裂、死亡之刃、无尽。可以看到，有轻羽的情况下，无尽的表现仍然没有超过死亡之刃，是不是大概理解这赛季物理英雄的输出逻辑了？死亡之刃并不弱，无尽也不是唯一。3星女警攻击力110，
112.5，技能面板1013，法力值上限105，每点法力值对应的伤害是9.6。按面板来说，女警 DPM 太低了，不会太适合无尽，但女警可以吃7根巨身距离。我们可以来计算器看看效果，其中不论做什么，女警的数值也不会是主 C 的定位。这些装备给女警感觉有点浪费。女警更适合做特定阵容的狙击手，去锁头对面后排英雄进行点杀，属于锦上添花的角色。迅捷射手排除提莫有西维尔、巴德、卡莎、霞。迅捷射手技能会有额外弹射，每次弹射都会造成一定的伤害。2星卡莎面板攻击力105，技能 DPM 在20左右，几乎是物理长手单位中最高的。大家还记得我们前面提到的普攻类英雄的定义，那么卡莎就完美呈现了一个技能型英雄的特征。技能输出占比特别高，白板卡情况下，卡莎技能输出占比超过67%，与厄斐琉斯是完全相反的类型。技能型英雄有大量输出是通过技能打出的，没有无尽就无法产生任何暴击收益，因此无尽在任何组合中大概率都会比死亡之刃的输出更高。接下来我们马上进入神装计算环节，来验证一下结论。在2神装对比中，可以看到每个组合带无尽的伤害曲线都比带死亡之刃更高，这就是技能型英雄和普攻型英雄最大的区别。由于前面的分析，我们确信无尽一定是卡莎这类技能型英雄的必备出装，因此接下来就只需要看剩下2件装备的抉择。猛毒莫文虽然显示33%的增伤，但考虑到单位死亡时猛毒效果还没有结束，因此我们最终将其平衡在25%的增伤收益。青龙刀、狂怒、红 buff 这3件装备对比，明显青龙刀不在选择范围之内，启动虽然快，但伤害低。前面说过，狂怒大概是红 buff 的强度，所以狂怒效果好一些。另外，青羽和无尽有优秀的联动效果，也成了卡莎最优解装备之一。3星巴德基础攻击力112，堪比伊费卡，这一步就基本告别了物理装备。看似巴德是一个双修英雄，其实除了攻速别无可做。我们提到过，叠阳刀只有2种形式，一种有其他攻速来源补充，让阳刀叠得更快；另一种是拖时间，让阵容足够坚挺。所以上赛季天使我们就无脑绑定阳刀加科技枪的打法，巴德这里也是一样。我们讨论第3件出装，到底是阳刀还是巨杀破防还是泰坦？泰坦其实一直不太适合出现在后排身上，但如果我不做这根曲线就不够有说服力，所以我就放出来了。可以看到双阳刀就是巴德最优解，其次是红 buff 巨杀破防。西维尔这张卡足够的冷门，但我对西维尔的看法很不一样。首先1星基础攻击力55，上赛季金克斯加强之后才50，其次是这赛季的3费卡小炮，基础攻击力也是55。3星西维尔技能加100%攻击力，小炮才加50%，西维尔还附送25%攻速效果，持续8秒，这就是天生的阳刀加分裂剑使用者。这张卡跑出来的数据虽然是这样，但西维尔几乎不能打满输出，可能这就是设计师把西维尔改为8秒时长的原因。西维尔有太多的缺点，需要水银保证不被打断输出，又需要科技枪回复。虽然这张卡主 C 有问题，但这张卡显然是过渡神卡，上分选手可以来反馈一下西维尔过渡效果。霞这张卡1星80基础攻击力 ，DPM 20.28，看起来还行，但霞的技能施法动画太长了。我看大家5费卡都不带霞玩，所以暂时不做霞的出装推荐。决斗大师也是每个赛季都会有的数值羁绊，相信大家已经很熟悉了。后排 C 位是小炮和霞，小炮3星攻击力123.75，技能 DPM 10.38，很明显是一张普攻型英雄。小炮的技能动画特别长，真不太适合做阳刀，本身又有攻击力加成、攻速加成。很适合做一些功能装备，比如青羽巨杀分裂剑这样的装备，很适合前中期打突破。小炮这种典型的普攻型英雄就别执着无尽了，他技能伤害收益不够，小炮适合3分裂剑这样的节目效果。刀妹这张卡的输出逻辑是 S11亮点，我需要多一点的时间理解这张卡，所以暂时先不算了，后续跟霞一起在5费卡专题里面讲清楚。最后我把聊过的卡放到最后一张这个位置，大家可以方便截图。制作长视频不容易，这期视频制作周期足足2个星期，希望大家多多点赞投币，一键3连。我们法师篇再见。